大学长，至少给一个了解我的机会嘛。哥，我到了，我现在过去找你。给你升级了舞蹈中枢，还不错吧？好酷啊！不是你升级的系统，你当然操控不了。你还记得我吗？上回在机场。难道方冷月的是他？不行，我要帮小鸡争取时间。你好，我叫小布，你不是喜欢机器人吗？我陪你玩会儿。不是你上次为什么突然消失了？啊，有吗？没有吗？不是你先跑的吗？哎，换一首，我给你换首歌。我先跑的吗？再换一首。啊，门锁，别死了！怎么是你啊？明明一直是我，是你让我下去的。真是阴魂不散！哎，你现在虽然一副很讨厌我的样子，但是用不了多长时间，你就会爱上我，疯狂的爱上我。那么，允许你现在就喜欢我。我觉得你应该看医生。哎，不许走！至少给一个了解我的机会嘛！你起开！哎，不是，你放开！我不是故意的啊，哥，我找你办。别抢啊！哇，肩宽腰窄，身材不错嘛。不好意思，认错了。不好意思，继续。老李。你给我听好了，我这辈子都不可能会喜欢上你这种女人，从今以后你永远离开我的视线。去，人终有一爱，要么貌美如花，要么赚钱养家。不要等到未来爱上我，回忆往事的时候，曾因拒绝过我而感到悔恨，又会因为凶过我而感到羞愧，后悔去问你，后悔死你。来，雨欣，